带你关心最新的社会消息。今天凌晨三点多左右，台中市北屯区有一栋社区大楼传出有多名民众身体不适，紧急送医，而119情指派出了四辆救护车到场之后，警消发现民宅内有六名患者，症状多是头晕、恶心、想吐，紧急送医治疗。而警消也发现这个阳台装有门窗和热水器，晾有衣物，显然又是一氧化碳中毒惹的祸。台中市十五号深夜，救护车铃声大响，又有一起疑似一氧化碳中毒导致民众送医的事件。你也知一氧化碳中毒，啊，伊家己报警的啊。凌晨3:14，台中消防局接获庄姓屋主报案，说多名家人身体不适，派遣员怀疑是一氧化碳中毒，立即派遣辖区水南分队与四辆救护车到场进行救援，并请报案人先打开窗户通风。所以你现在会想吐吗？哦，还好，手脚会麻吗？有一点点。有办法站得起来吗？刚刚没办法。屋主女儿说，晚上11点多，家人都已经洗完澡睡觉休息，半夜突然感到头晕想吐。陈明宏说，消防队员进入屋内时，发现热水器装设于阳台，但有加装门窗且晾晒衣物，不排除天然气燃烧不完全产生一氧化碳。现场就是有六名民众送医啊，疑似就是那个阳台啊，加装那个女门窗啊，所以都是一氧化碳中毒啊。测的浓度多？测的浓度是25 ppm。消防小队长陈明宏到场后，发现屋内患者包含一名外佣在内，共计6人，意识都清楚，但感到头晕、恶心、想吐。救护人员紧急将6人送往中国附一救治，所幸没有大碍。详细情形还需进一步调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